都是绑三条，但是有些人呢、啊，他是 O 型脚，啊、哦，或者他的髋关节啊、哦，那个虽然很正，但是呢下肢呢不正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加，可以加两条，啊、哦，扣上来，都没有绑，拉紧，绕两圈。之后呢，要跟上面穿过上面，这才不会滑掉。再绕两圈，绑起来，打平紧，绑起来，最后把它塞进去。那可以下面可以再加一点，一样方法，从上往下拉上去。这有点方法，不是有那么乱跑，按顺序，一条一条。啊，先绕两圈，拉紧，跟上面刚才那一条，扣环环相扣，扣住。可以把它塞到里面去。好，这样子的话 ，O 型脚啦 ，X 脚的人呢，比较容易这样子。OK。上面还要吗？那如果上面有多余的，上面可以再加一条。上面可以再加一条，那效果要更好。都一样，都比较不会滑掉。所以这个就不跟，不需要跟下面那个。不跟上，它绑在那个我们原来的上面，所以跟原来这一条还是要相连起，它比较不会掉。所以这样就六条了。六条。嗯，你说你自己绑七条，是第七条在哪里？这再加一条。哦，在下面。对，在下面再加一条。那现在我绑五条，最上面这一条没有加，哦、我直接朝那个基本的西下这一条，在下面再接两条。我本来是肌弯的 O 型脚，很严重 O 型脚。你看我自己绑了。上面两年之后，我这整个脚都完全闭合。以前我是这样子的，现在完全可以完全闭合，甚至我脚变软都可以闭合。哦，这样，了解。好，谢谢。哦 ，O 型脚、X 脚你都可以加条。好的，好的。加条法。好，谢谢。嗯